好，接下来我们介绍的是线条图笔刷啊。首先我们在网络上我有抓一些素材，像这个啊，我把它 Ctrl+C 复制到这边。我懒得自己画啊，我就用现成的。没有扣到。好，重新再过去扣一遍。好，这个点下去 Ctrl+C， 全选 Ctrl+C， Ctrl+V 贴上，用线段，用弧形好了，这边把它拉一个线段下来，给它一个颜色，咖啡色。线段的笔画我让它粗一些，4，好，太长了，短一些。全选之后 ，Shift 按着不放，我把它转成平的，好，把它拉进去，我们新增这次是线条图笔刷，确定。线条图笔刷它有3个哦，依比例缩放跟伸缩依符合长度，我们一个一个来讲。好，我先按确定。第一，我们先画一个比较长的，那另外一个是比较短的。那这时候我们去看它的不同变化，点下去之后，好，点2下，依比例缩放，它就是你线条画的越长，它的花会越大。那短一点，它花会比较小，这是依比例缩放嘛。那伸缩以符合长度，你越长，它花变形会越严重。那短一点的话，它比较不会变形。那我们常用的是第3个，在参考线之间伸缩。这里有一个参考线，我们把它移到这里来。它这个意思就是说，参考线之内它会变，参考线之外它不会变。我们不希望画出来的花它会变形嘛，所以我们用第3个，确定。好，我先保留笔刷，我们可以去比较看看。好，那我一样有短的，有长的，我多画几个。好，我们最后它会再新增一个，我们用第3个。好，那画起来你会发现，不管长的短的，它的画都差不多。但是这个有一个问题，你会发现这个花怎么这个最缺角哦，这个角都不见了。那这时候你要回复的话，你用直接选取工具去点它的锚点，它有一个把手，你去调整它把手，把手调整好之后，它的花就出来了。它形状就是歪掉了啦，那歪了它花就会被切掉。那这个线条图笔刷一样，你可以去改变它的颜色上色方式可以从这边去做调整。好，以上。